每一名外逃腐败分子的归案背后都是艰辛曲折的努力，在为追逃成果欣喜的同时，这些案件也提醒着，如果能防患于未然，筑起防逃的堤坝，将腐败分子及时挡在国门之内才是上策。追逃防逃必须两手抓，这也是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多次强调的重要工作方针。我们把追逃追赃纳入反腐败工作总体部署，开展天网行动，现在是打虎拍蝇加猎狐，坚持防逃追逃两手抓，天网恢恢，疏而不漏。在党中央坚强领导下，各级党委落实全面从严治党主体责任，在开展追逃追赃的同时，也致力于构建不敢逃、不能逃的防逃机制。2017年的一个星期天，上海浦东国际机场和往常一样人来人往。往来的旅客当中，有一个人怀着异样的心情，他是准备从这里踏上外逃之路。三十六计，走为三十，先走。那我们现在的话就是逃跑。郭永军，浙江丽水市青田县人防办原副主任，由于感觉到了被调查的风险，2017年7月2日，他计划搭乘 CZ6077 次航班逃往越南胡志明市。在郭永军计划外逃一个月前，审计部门对他所在的青田县人防办进行审计，发现了他涉嫌贪污问题的线索。青田县纪委监委接到移交的线索，并启动了初步核实。郭永军听到风声后决定外逃。我认为始终是在初查期间这么一种侥幸，所以说还敢试一试。郭永军对办案程序有一定了解，他知道一般是正式立案后才会启动防逃措施，而他判断对自己还处于初核阶段，决定尽快出逃。为了掩盖行踪，郭永军特意绕远路，让朋友开车送自己到温州，再从温州坐高铁到上海，车票也是以别人的名义买的。我就是你把我送到温州，你回去以后把手机扔掉就是了，你不要管，你就听我的就是了。郭永军还担心提前订票会被发现，所以到了机场才现场买票，选择了最近的一个到胡志明市的航班。只要过了边检海关，他很快就能飞往国外了。边检人员安检以后，他就叫我坐下等一等一等，他也很客气的，就是坐下来等一下。接下来他那个通知我，就说他那边联系了，他说你有涉嫌经济问题不能出关。心里想，就是这下子走是走不了的。郭永军认为自己处于被出核阶段，这个判断其实没有错，但他没有想到的是，新建立起来的防逃机制已经关注到了立案之前的管控真空问题。这个也是我们不断总结经验教训现在从这个立案之前防逃措施就要跟进。防逃措施要提前采取防逃措施。过去一些外逃案件显示，不少人正是在正式立案之前听到风声出逃的，因此中央追逃办要求各地高度关注这段管控真空期，根据情况采取防逃措施。当时青田县纪委监委接到关于郭永军的问题线索后，虽然还没有正式立案，但郭永军的一些特点让他们感到有必要防范外逃风险，因此提前依法采取了防逃措施。他这个人又是在青田桥乡，家里有亲属在外面做生意的，在国外，所以我们感觉到就是在查他的过程当中，就是要防止他
外套。郭永军被发现后，浦东机场迅速将他试图出境的消息通报相关部门。浙江省追逃办接到通报，判断郭永军外逃意图明显，当即依法展开追捕。按照我们的组织要求啊，这个科级干部的这个护照应该是在组织部保管的，他不应该有这个能够出境的这个护照，在身上的，这个是我们比较疑惑的问题啊。前往胡志明市的旅客请注意，您乘坐的航班。得知自己被限制出境，郭永军当即离开了浦东机场，他很快想好了后续打算，首先打车直奔杭州市桐庐县。目的是找表弟借用身份证。表弟跟我有点像，我说你让我用一下，我说我可能需要这个身份证，但是我自己的身份证不能用了，我也清楚。郭永军还想到，在乘坐航班或火车肯定容易暴露，于是他找了某个关系人安排了一辆汽车，准备自己开车前往边境地带，再想办法偷渡出境。所以说开车这块是没问题的，快一点也没问题。而另一边，对他的抓捕行动已经展开。2014年以来，中央反腐败协调小组制定了党员和国家工作人员外逃信息统计报告制度，如果发生人员外逃，必须24小时内逐级上报，并同步启动防逃程序。浙江省追逃办接到报告后，省市县三级追逃办的联动防逃机制立即启动，多地多部门都在寻找郭永军的去向。很快发现有线索显示他在桐庐县出现。当天傍晚时分，当郭永军驾车准备离开桐庐县，沿着迎春南路向高速公路入口方向行进时，相关部门锁定了这辆车。通过呼叫迎春南路有没有特警巡逻的，正好有一组巡特警在迎春南路县政府门口啊接到这个呼叫。陈焕明和他的搭档们就是当天接到呼叫紧急追赶郭永军车辆的巡逻特警。当时给我们下的指令是请马上到杭新井高速桐庐南拦截一辆 ZA133H9 的红色本田思域轿车。但是我们赶到的时候，赶到这个桐庐这个收费站的时候啊，他已经上高速了。巡特警第一时间报告，啊，这个红色小车已经上了高速，怎么办？啊，我们第一时间反应就是要追。巡逻特警一路追赶，终于发现了前方的红色轿车。考虑到在高速公路上拦截会带来安全隐患，指挥中心告知他们保持跟踪，不要惊动。一旦确定郭永军要在哪里出高速，立即超车到收费站拦截。我们在离他稍微距离不是特别远，能够看到这辆车的情况下，稍微跟了一段距离。他是进了杭州南这条高速，肯定要往杭州南这个收费站出去的时候，那我们车子很快的赶上去超越了他。巡逻特警的车辆赶在郭永军之前到达了收费站，四名特警迅速下车，分散把守各收费道口。他们刚刚就位，郭永军的车就开进了收费站。到杭州南进，停下来要买票的位置，还没停稳，那边就开始叫了，停车停车。因为一叫停车嘛，我就知道了。他懵了，我们当时让他下车。他也没反应，然后叫他车熄火，他也没反应。这个时候我们比较紧张的，因为他没熄火，随时可以往前开，看情况不对就抓了他的手，打算把他拽下车了。熄火，先熄火，安全带系上了，您下车。下来，下来，哎了，去了。
从郭永军在机场被发现到成功抓捕，只用了12个小时。天网行动开展以来，截至2017年初，全国各地成功拦截了230名企图外逃出境的涉嫌违纪违法党员干部，郭永军就是其中之一。随后，办案人员查明了郭永军此前在上交护照时使用了调包机。他自认为还是比较聪明的，交了一本假的护照，在我们组织部保管。过往案件显示，不少外逃人员是持因私护照外逃。2014年以来，各级组织人事部门加强了对领导干部因私出国出境证件的管理，集中完善了登记备案人员信息库，并建立了集中保管制度。郭永军案件则提醒着，对上交来的证照还需要加强鉴别。我们全省啊，最近呢就是郭永军事件以后，开始了一次呢这个证照的清理，就接下来啊，就是要利用科技所的手段，啊，加强对这个证照的这个识别。要建立有效的防逃机制，必须落实对党员干部的日常管理。按照天网行动统一部署，中央组织部会同公安部开展了违规办理和持有因私出国出境证件专项治理行动，取得明显成效。2014年，中央组织部针对裸官问题下发了管理办法，明确5类岗位裸官不得任职，各地根据规定对相关人员进行了岗位调整。2017年，新修订的领导干部报告个人有关事项规定出台，领导干部每年需按照规定如实报告家庭情况、境外资产情况等事项，对报告会定期进行抽查，一旦发现不如实报告，将及时处理。要管住证，看紧人啊！你把证管住，他出不去了，是吧？把人盯紧了，就等于我把住了第一关。追逃追赃工作的重点，一个是人，另一个是钱，防逃同样如此。有的腐败分子外逃之前资产先行，有的外逃之后由亲属和关系人通过地下渠道进行资金输送，为追逃带来难度。许多案例说明，只有切断腐败分子向海外非法转移资产的路径，才能让企图外逃的人员放弃出逃念头，促使已经外逃的人员投案自首。楚世林，百明红通人员第79号，原青岛安华发展公司总经理、法定代表人。2012年7月，他前往加拿大，听说国内对他立案调查的消息之后，滞留不归。多伦多是加拿大最大的城市，经济和金融中心。这座城市有半数居民是来自全球各国的移民，也是加拿大华人最多的城市。2010年，楚世林全家就办理了加拿大投资移民，他的家属搬到了多伦多生活。2012年，青岛市检察院发现楚世林担任国企负责人期间涉嫌贪污挪用国有资产，同时也发现楚世林已经有海外身份，检察院立即采取措施对楚世林国内的资产进行冻结。因为你一旦把国内的财产转移到国外去的话，那我在国外我就可以定居下来了。这个因为他的本身在青岛也有房产，在北京也有房产，那么在他的老家安徽他也有房产，那么在这三个地方他全家也都有这种银行，开了银行账户，包括公司的账户有非常多。所以说我们也是分了好几路人马吧，把所有银行账户给他冻结了，把他的房产已经冻结了。当时身在加拿大的楚世林很快发现国内的钱无法再动用了。我那个 VIP 卡不是那个银联卡可以刷，在国外可以刷什么购物的吗？你刷不出来了，网一查银行说你卡给封了。多伦多被誉为是全球最宜居的城市之一，
同时也是生活成本非常高的城市。此前，褚时林在多伦多买下了一套房产，每月要还房贷，而他带到海外的资金并不多。在国内曾经掌管多家公司的褚时林，迫于生计，只得在多伦多一家华人超市打起了工。他们那边好多华人海底超市什么都有，我当时给他们做那个策划，在国内进口什么东西，华人愿意吃的，我到这市场调查完了，搞得进什么东西，出什么东西，就这。这份工作收入并不高，做了一段时间，褚时林身体又出现了问题，停止了工作。在2004年出现结肠了，那就没办法再那个了。我这几年除了治病，就在家里看看头条啊，看看我那能收到这个电视台节目，中央电视台的一直关注国内的情况，对国外的情况我根本就不管，他们什么事情与我们没关系。褚时林此前大多数时间是在国内，当真正常年待在海外，除了经济上的困难，他也感到自己其实并不适应这种生活。经常想国内生活，尤其在这个饮食上面，我们去都基本上是吃中国餐厅，很少吃老外的餐厅的。我们做菜买东西，安徽菜你真正有好多佐料，那边你买不到的，什么臭鳜鱼啦，什么东西那边都买不到。褚时林滞留多伦多2年多之后，天网行动启动，他被列为百名红通人员之一，追逃追赃工作从多方面加大了力度，在海外他的生活空间进一步被压缩。而在国内，在公安部门清理假身份假证照专项行动中，发现了一条和褚时林有关的线索。我们崂山公安局他们发现一个人叫褚红军的，你们看看是不是一个人啊。追逃工作组将2张照片送到公安部做了专门鉴定，确定褚红军就是褚时林办理的另一个假身份。顺着这个新发现追查下去，发现褚红军这个假身份名下在北京还有一套房产。褚时林被通缉之后曾试着想卖掉这套房产，签了协议卖了，人家给他转钱，他又把钱给转回去，怎么就这样一个银行的流水信息，房产无法交易，又把钱给退给了人家。原来当时褚时林其他房产都被冻结，只有这套用假身份买的房子没被发现，他想要卖掉房子换取资金，但最终手续上无法操作。那套房子呢，是我只有两个名字嘛，用那个名字我去买的，我人在国外，他过不了户口。国内资产无法动用，的确让褚时林在海外感到很不好受，从资金上切断了他的经济来源，正是有效的策略选择。通过这个事，我们也感觉到褚时林确实在国外感觉也应该是缺钱的嘛，是不是他也既想着把这个钱给转移到国外去，所以说也坚定了我们的办案信心。有了这个判断，工作组决定对褚时林国内资产启动二次侦查，梳理是否还有当年检察院未能掌握的资产。中央追逃办协调国内各金融机构深入清查，果真有2个重大发现。其中一个是在一家金融机构找到了一个当年未发现的褚时林账户，这个账户里有2000万人民币，其中1000万在他外逃期间转移到了他的前妻许建红的账上，许建红随后把这1000多万分成很多笔转给了很多人，转了200多笔，每一笔都是49,999块钱，啊，而且就是在同一个时间，这些人每个人的名字都不一样出去的，把钱转到很多账户，然后取现嘛，通过这些人取现之后，再通过其他的渠道把这个钱转移到国外。中央追逃办协调人民银行反洗钱中心和公安部门展开调查，这1000万的去向很快被查清了，不过是一个令人意想不到的结果。调查发现是许建红经历了这个电信诈骗，这个钱被电信诈骗集团给骗走了。
原来褚时林委托许建红帮自己转移国内资产，但没有想到却遭遇了诈骗集团，1000万都被骗走，也让他感到懊恼。我委托他的被人骗了，当时他哥们跟我哭了，我说那钱无所谓，人转成花就行了，你也别那么伤心了，已经都这个样了。对资产二次侦查的另一个重要发现是，褚时林在加拿大期间竟然在国内一家银行新开了一个账户，并通过这个账户向加拿大汇过款。怎么褚时林还自己从自己的账户往国外有一笔钱啊？这个我们就觉得奇怪了。为什么褚时林人在多伦多却能在国内新开账户？工作组调取开户和汇款记录，通过笔迹鉴定发现，操作人也是褚时林的前妻许建红。许建红加拿大带回来褚时林的身份证，到银行开过户，然后把人民币换成美元，然后转移到褚时林在加拿大帝国商业银行的银行卡里。许建红为红通人员提供资金的行为已经涉嫌犯罪，检察机关依法对其进行拘留。许建红承认办这些事是受褚时林所托，他讲的这个他们是离婚了，但是吧，考虑在孩这还是孩子的父亲嘛，啊，现在在外边也没钱，啊，那么叫他委托在国内给他弄点钱过去，啊，他也这个没有拒绝着。随着防逃力度的加强，向海外转移违法所得的渠道被大大压缩，许建红想了不少办法，最终汇到加拿大的资金只有10万美元，而这些汇款也被查出。到这时，褚时林的资金来源彻底被斩断，他也为连累了前妻感到愧疚，开始认真考虑回国自首。儿子说你不回去我回去，我说首先一点，我说对不起你妈，我不能让别人去替我来这个。褚时林通过律师联系了立案检察院，表示有意自首，工作人员请律师将形势和政策转告褚时林，跟他讲了，请你把目前国内反腐败这个形势啊准确的传递给褚时林，然后自己拿捏一下，你如果是被遣返回来和你自己主动回来，这是截然的两种结果了。我这北京律师微信两公司跟几次跟检察官沟通过，肯定要得回来，我根本不回来那永远这个事处理不完。在加拿大躲藏3年多之后，褚时林终于决心回国自首。2016年1月，他乘坐的航班降落在首都国际机场，工作组采取的得力策略有效地截断了褚时林跨境转移资金的路径，是最终促使他自首的主要原因。赃款是外逃腐败分子赖以生存的营养源，斩断营养源，防止违法所得跨境转移，正是防逃体系的重要组成部分。党的十八大以来，中国的反洗钱工作取得了显著成效，人民银行要求各金融机构在提供金融服务时要切实履行反洗钱职责，包括对客户身份的尽职调查，对大额可疑交易的报告制度等措施，对于跨境转移违法所得的行为起到了明显的震慑和遏制作用。反洗钱肩负着两大任务，一个是预防，一个是打击。现在中国的金融机构整个的这些系统里头全有反洗钱的这个工作的一个机制，你就不敢轻易的去做了。离岸公司和地下钱庄是腐败分子洗钱转移赃款的主要途径。针对这一问题，人民银行、公安部、最高法、最高检、外汇局等部门共同开展了打击离岸公司和地下钱庄向境外转移赃款专项行动。截至2018年12月，破获地下钱庄案1500多起，抓获犯罪嫌疑人3400多名，打掉地下钱庄窝点3100多个，涉案交易累计金额逾1万亿元。
一批曾为百名红通人员转移赃款的重大地下钱庄案件也在专项行动中被破获。在国内筑坝防止赃款外流的同时，国际反洗钱合作也在不断加强。人民银行反洗钱监测分析中心已经和40多个国家和地区签订了金融情报交流合作备忘录，为打击跨境转移违法所得提供了更有力的支撑。对这些贪污腐败分子，是吧？你无论钱藏到哪儿，无论是境内还是境外，我们有这么一套完整的一个体系，国际上的一个体系，来治理这些东西，来打击这些东西。所以换句话说，他们是无处可藏，也无处可躲。然后你获得的那些犯罪的收益，你也用不了，是吧？你用也是一时的，你终究有被发现那天。通过有效的措施和机制，管住人、证、钱这些要素，等于筑起了一道切实可见的防逃堤坝。同时，随着众多外逃腐败分子相继归案，追逃追赃成果形成了强烈震慑，让一些企图外逃的人员意识到逃到海外也没有出路。王艳威，百名红通人员第97号，广州市花都区政协原主席，涉嫌受贿罪。2013年6月，他和妻子两人忽然一起失踪。不久之后，广州市委、花都区委收到了一封署名王艳威从美国寄来的信。经鉴定，这封信是王艳威亲笔所写。信上说，本人因身体病痛携妻前往美国医治，并需很长时间才能康复，而不能回国参加工作，为此特向组织请求辞去所有职务。信确实是从美国寄来的，但王艳威是否真的在美国，追逃人员感到有疑问。查找他的出入境信息，就发现呢，应该正规的这种出入境的这种场所呢，他没有出入过。一个可能呢，就是确实偷渡去了境外；第二个可能呢，就是仍然还留在国内，可能在某一个地方躲藏起来。工作组首先对王艳威夫妇采取防逃措施，冻结了他的国内财产。同时，工作组在境内外多方调查，过了一段时间发现，这封信是王艳威有意为之。很快我们把这个他一个密切关系人就抓捕归案了，然后他就交代了这个事情，就说王艳威跑之前呢，就把这封信写好，就交给他本人，然后让他呢托自己的朋友去美国，从美国再把他邮寄回国内。他的目的就是想让我们知道，就是说我已经出逃国外了。此后很长一段时间，王艳威一直销声匿迹，无法找到任何相关线索。大约一年后，又有人从加拿大打来了一个举报电话，就打到我们广州市这个110，然后就举报呢，这个花都那边有一个老板，就跟王艳威关系比较好，然后在加拿大这个温哥华那里喝早茶的时候看到过他们。王艳威到底是在国外还是国内，一直难以确定。他失踪两年后，2015年4月，百名红通名单公布，将他列入其中。很快，王艳威本人就看到了这条消息，在名单上看到自己照片的瞬间，他深感懊悔，当年写信说自己在美国，因为他其实并没有逃出国门，而是一直藏在国内。自作聪明的聪明法被聪明误来张纸，当然没有那张纸上不了红通，红通主要是对国外的嘛，力度强度那么大，你还搞张纸的，我自己说出国了，那不自己给自己施加压力。王艳威本想转移视线，结果却是作茧自缚。被列入百名红通后，对他的侦查力度不同寻常，最终使得他踪迹暴露。他在国内3年的逃亡之路和最终被发现和抓捕的过程，是一个相当曲折的故事。
2013年案发后，王艳薇先是找到了一名自己在项目上照顾过的商人徐某，在他的一处房子里躲藏。但徐某担心被连累，十多天后，他让一个叫毕文祥的手下去王艳薇藏身的地方赶他们走。他就不好意思开口，就意思叫我上去叫他赶走他吧。毕文祥见到王艳薇后，王艳薇提出希望他能帮自己接着逃亡，并声称以后能回报他。我说为什么这个明知道这个不归路还得要逃呢？他说这个广东人讲那个谁杀着个狗，就是说已经是这个逃了，我没有回头的了，只能往下逃。毕文祥觉得王艳薇曾经是有权的人，说不定日后会有利用价值，于是同意帮他逃亡。以后做生意就想他帮我一下，我估计他那就哪怕就不干了，就人面也够啊，就是这个意思。当时也没考虑到那么多，就是有这个想法就这样做了。毕文祥于是和一名司机开车带着王艳薇夫妇一行四人，先到内蒙，再到湖南，再到贵州、云南，又转头开到东北的辽宁，在每个地方住上一段时间就换一个地方。走远点可能那个空间就大一点，没认识你，就让我那么个想法，走一天算天吧，是这样子的。其实走的过程当中也很苦的，在路上也怕人家查车，晚上也睡不着，反正这长天过着惊弓一样的生活，没办法过。王艳薇就这样在全国各地奔逃了近一年，感到这也不是长久之计，不仅颠沛流离、担惊受怕，而且她出逃匆忙，带出来的钱不多。四个人这样逃亡花销太大，他已经难以承受。经过和毕文祥商议，他决定回到广州躲藏。你只要不出门，在花都跟在内蒙那一个道理的，我这么想的。当时你不出门谁也不知道，也不通讯，也不打电话啊，在哪里都一样。回广州后，毕文祥在附近农村找了户人家，安排他们躲藏。躲在别人家里不干活，主人脸色也不好看，王艳薇的妻子只好跟着干起了农活。反正你什么活都得干，就是寄人篱下那种说不出来。做饭呢、啊，那个1000多斤的玉米，我一个人扒，还给人家晒花生、种地什么的，那时候特别特别的难熬。回广州后，毕文祥打听了一下，感到王艳薇的事儿比他想象的要严重，他越来越担心会受到牵连。几个月后，他告诉王艳薇自己要退出了，就害怕了我，然后我就直接跟他说了，我说我要离开了，我说我不肯代理了。我说，他说那好啊，你帮我找那个谢伟志过来吧。谢伟志是王艳薇原来的司机，后来下海经商，多得王艳薇在项目上的关照。毕文祥找到他之后，他同意接手。哦，他就是说他家里有困难，想不继续带着他了，就把他想把他交给我。我说就说他随便你了，你不想他就交给我了。谢伟志安排王艳薇在花都区边缘一个叫颐和盛世的小区里继续躲藏。这套房子属于一个叫毕攀泉的商人，他是谢伟志的朋友，原来也和王艳薇打过交道。谢伟志找到他后，他同意帮这个忙。这谢伟志说找不到地方安排，不方便在外边住，去哪里住一下，我只能够去带着我的房子去了，没有地方带走他了。毕攀泉担心被发现，告诉他们不能外出，在家也要拉上窗帘。
在这套位于22楼的单元房里，王艳薇夫妇从2014年十月一直躲到2016年六月，这一年多时间，他们连楼也没下过，生病也不敢去看，都是在家里熬过去。这种日子到底是什么滋味，只有他们自己清楚。恐惧、痛苦、无助，甚至还要看别人眼色。我自己痛苦还不算，把老婆也拖到自己身边，过成这样的日子。可能在监狱待的还比那里好，监狱可能久不久还能出来走动一下吧。很想见自己的亲人，见自己的孩子，就是见不着，离花都那么近，你都没办法回家，那种感受没有人能够理解。王艳薇夫妇有一个独生女儿王静瑶，在广州花都区经商。出逃两年多，夫妻俩和女儿没见过面，甚至没有联系过。在毕攀泉家住了一段时间后，毕攀泉提出带王静瑶来见见他们。王艳薇夫妇虽然怕连累女儿，但难以抵挡强烈的想念，于是同意让毕攀泉联系上了王静瑶，带她过来见面。我就开车过去接她，她去那个时候的，她积极的把眼睛蒙住了。我说你为什么把眼睛蒙住的？他说我不想看到那个路在哪里，就是这样。见到我女儿的时候，我们是抱头痛哭的，很苦，真的很苦。王艳薇夫妇没有想到，毕攀泉之所以让他们和王静瑶见面，背后有别的想法。过了不久，毕攀泉开口说生意有困难，希望向他们借钱。他要借钱，后来王艳薇说，那你也得给呀，就写个条子，让那个男的去找我女儿拿，是这样。如果他开口不借，那肯定是有脸色看的，反正在屋檐下你就得低头，你不低头就头破血流了。此后，毕攀泉和谢伟志先后找到王艳薇女儿借钱，两人总共拿走600多万元，名义上是借，但实际上是什么意思，双方都清楚。应该说到了佐藤的后期，基本上他就成了一棵摇钱树了。他女儿也不敢不给，因为知道自己的父母在别人手上。王艳薇在躲藏期间也考虑过是否要真的逃往海外，但了解到追逃防逃的力度，让他觉得外逃也没有出路。我这条路是不好走的，我这确实评估过，特别是我们国家实行恐同以后，这事情肯定不能那么抢急走的了，因为力度那么大。恐同公布之后，夫妻二人更感到绝望。徐伟华劝王艳薇自首，但王艳薇下不了决心。徐伟华内心深处甚至盼望能早点被抓到，结束这种煎熬。在那里反正就是寄人篱下，生不如死，被抓了我可能还舒服一点，真的。百名红通名单公布后，中央追逃办多次听取广东省追逃办工作汇报，并派员赴广东逐案督导。广东省追逃办将王艳薇案作为重中之重，成立专门工作组，加大追捕力度。经深入调查，工作组发现王艳薇涉嫌家族式贪腐，女儿王静瑶及其他几名亲属都曾利用她的职权谋取私利。2016年六月，工作组依法拘捕了王静瑶和其他几名涉案人。在对王静瑶的讯问过程中，工作组发现她言辞表情十分可疑，显然想隐瞒一些信息。就是现场的感觉啊，他应该是知道一些情况的，但是呢，他话到嘴边他就又咽下去了。而在对涉案人员住宅进行搜查时，又有了新发现。王静瑶家中有一张奇特的纸条，引起了工作组的注意。上面写的内容像暗号一样很难看懂，但看上去应该和资产有关。尤其特别的是，它是在保险柜里被发现的。本来那个保险箱里全部都装的是非常重要的东西啊，不是现金就是一些那个贵重的物品，那为什么就有一张这样的纸片在那里呢？应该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文件了。
那我们对这个内容呢，就认真做了个推敲，就感觉呢，这里面写的内容呢，就应该是王艳薇的一个藏宝图了。藏了哪些钱呢？哪些项目可以变现的呀？他就告诉他女儿。经鉴定，纸条上的笔迹是王静瑶的，是分两次用两支不同的笔写下的。工作组分析推断，王静瑶应该是见过王艳薇，听她口述这些资产信息，也仓促做了简要记录，之后回到家又用另一支笔做了补充标注。事后证明这个推断是完全正确的。当工作组把这张纸条放在王静瑶面前时，她的心理防线顿时崩溃了。她承认见过王艳薇，只是并不知道她确切的位置。每一次见面呢，都是有一个这个叫全书的人带她过去，但是因为带她去的过程当中呢，每一次都是戴着黑色的眼罩，所以她只能就是说感觉应该是梨花路不是太远的地方，大约车程呢都是一个小时。此时工作组终于确认了王艳薇是在国内，而且就在花都区附近。根据王静瑶的供述，他们很快锁定了毕攀泉，定位显示是在颐和盛世小区。然而当工作组赶到这里抓捕时，王艳薇夫妇已经离开，只当场抓获了毕攀泉。原来谢伟志听说了王静瑶被拘捕的消息，立即将王艳薇转移到了别处，至于转移到哪里，毕攀泉也不清楚。谢伟志打电话给他，你今天晚上九点钟把他们两个接出来。我就问他你接到哪里去，他就说接到哪里哪里那个鱼塘旁边，你就放下就可以走了。工作组很快抓捕了谢伟志，得知他把王艳薇夫妇交给了一名社会人员罗某，让他帮着找地方藏身。工作组定位罗某的位置显示在清远袁潭镇的大山里，工作组当即赶往当地。在那个袁潭镇那个山里面，但是那个范围很大，山里面很多岔路，但是他出来那个省道上面只有一条路，那我们就等于在那守株待兔了，设卡。不久，罗某果然开着车从这里下山，看到前方有人设卡盘查，罗某当即意识到和自己有关，铤而走险，想要逃走。他就在那个公路上就违章掉头，我们感觉有点像亡命之徒的追的过程啊，就一路没有刹过车的。跑的时候呢，我们曾经试图把他逼停啊。我的车在前面，我旁边一个车，后面一个车，他就硬的把右边的车挤过来，就朝我们车就跑。但是他后来就犯了一个错误了，要收费站的，他那个月通卡那个道呢，就把他给逼停了。工作组在路边对罗某进行了突审，得知他把王艳薇藏在某个村庄的一户农家。工作组立即赶往抓捕。啊，那这个是村的最尾的一个地方了。那来到这个地方呢，就首先那个班里面就发现了这个徐伟华，就瘦的跟琵琶骨头一样，对，精神压力很大了。他站在哪个地方？大概？就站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对对对，站在这个位置。他当时在做什么呢？当时他什么也没做，就看到有人进来了，他。后来跟我们说一下，估计也是来找他们的，来找他们的。早就有心理准备。他有心理准备的啦，他跑了这三年，他其实已经跑得心力憔悴了。那个王艳薇当时正在二楼午睡，在房间被抓获。应该是这个屋。哦，这个屋哦，好窄啊。是吧？啊，当时这个他们两个人对坐的床。对呀、这应该是打开的。啊，那个照片。王艳薇的三年逃亡路在这里终于走到了尽头，其他协助逃亡的相关人员也受到了法律的惩处。说实话呢，现在自己要面临要坐牢吧，但是我觉得没走的结果更好，你跑掉又怎么样，你还是苦不堪言的，那个日子啊比现在要苦得多。
党的十八大以来，追逃不止，防逃不懈，让过去腐败分子一逃了之的现象不再出现，涉嫌违纪违法党员干部外逃势头得到了有效遏制。近几年，新增外逃国家工作人员从2014年的101人降至2015年31人，2016年19人，2017年为4人。一手抓追逃，一手抓防逃，防住一个就等于追回了一个。我们在减少存量的同时啊，要遏制住啊新增的外逃增量。2018年3月20日，13届全国人大一次会议表决通过《监察法》，构建党统一指挥、全面覆盖、权威高效的监督体系迈出重大步伐。3月23日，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家监察委员会举行揭牌仪式和宪法宣誓仪式。国家监察委员会统筹协调与其他国家、地区、国际组织开展的反腐败国际交流合作，组织反腐败国际条约实施工作。中国反腐败国际合作再次翻开新的篇章。According to the World Economic Forum, we are losing more than $2 trillion annually because of corruption. So it's an evil we need to combat. I very much commend President Xi's zero tolerance policy on corruption, and I commend the huge effort but also impressive results China has achieved in fight against corruption. 在全球化时代，世界各国的命运比以往任何时刻都要更加休戚与共。腐败是全球性难题，必须共同应对挑战。中国共产党在国内坚定不移全面从严治党，推进反腐败斗争的同时，也不断推动构建国际反腐败新秩序，助力全球反腐败治理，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道路上，展现一个东方大国应有的担当和责任。进入新时代，开启新征程，我们不仅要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实现第一个百年奋斗目标，而且要踏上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新征程，向实现第二个百年奋斗目标进发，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打铁必须自身硬，深入贯彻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和党的十九大精神，坚定不移全面从严治党，以永远在路上的坚韧和执着，把反腐败斗争推向纵深，把党建设好、建设强。我们党一定能够统揽四个伟大全局，带领人民不断从胜利走向更大胜利。